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12月30号，这一期啊，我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 A 还有胡一静老师啊。今天啊，这个胡适啊又拉了一根阳线，算阳线吧，因为它没涨也没跌，来了个10连阳啊，勉勉强强。但是我总感觉这个风险越来越大。当然了，乐观的人认为这个马上啊，明天来一根大阳线，突破4000点，突破前期高点。有媒体报道啊，沪指持平连收10日阳线，人形机器人概念股午后爆发。A 股三大指数今日基本上涨，截至收盘，沪指平收，深成指涨0.49%，创业板指数涨0.63%，北证50指数跌0.4%。这个三个市场啊，成交额是2.16万亿，比上个交易日还多了30多亿。什么意思呢？就是你感觉就是放量滞涨啊，就连续这3-4个交易日成交量都过了2万亿，但是好像都不怎么涨，但是又是阳线，就非常有意思，就是有一种放量啊滞涨的这么一个迹象。到底是在这个闯4000点关口之前积蓄力量，还是其他的原因，这个就不好说了。还是说在4000点这儿分歧加大，一切皆有可能啊，因为指数已经失真了，指数被操控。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即便沪指拉了10连阳，金融消费者开心的也不多。你比如说今天啊，上涨的是1837家，下跌的是3473家，这是典型的啊，赚了指数赔了钱，下跌的是上涨的2倍。而且这个盘面上看啊，这个板块轮动啊太快，前2天还是商业航天，今天什么商业航天就开始回调了，什么港口行业、免税店、海南自贸区纷纷走弱，光伏风电跌幅居前啊，就是板块轮动太快啊，金融消费者赚了指数不赚钱。我们再来看看散户为什么赚钱难啊？这个21世纪经济报道啊，说2025年 A 股新股首日平均涨超250%，这什么概念啊？新股反正第一天都涨，平均是250%。截至12月29日，今年以来 A 股新上市企业数量合计111家，较去年全年增长12%。IPO 募集资金合计1253亿元，较去年全年增长96%。受市场行情回暖等因素影响，今年上市的新股无一破发，上市首日平均涨幅达到256.8%。首先一个啊，今年一共发行了111家，这个募集资金啊是1253亿，就是抽血啊，抽走这么多，这个还不算多，一共才1253亿嘛，抽走，但是比去年多了，对吧？去年基本上就相当于 IPO 市场停了，不发新股，发的非常少啊。今年开始发了，但是啊，这个炒新的这个歪风又来了，这个不就是很多专家说的吗？对吧？那个刘继鹏为什么一上市涨2倍？因为筹码都集中在机构手上，流通的筹码非常少。所以说散户你看中签很难啊，你中签比中彩票很难。你像那个摩尔县城中1000就能赚将近30万，为什么呢？就是筹码高度集中，只有少量的筹码在散户手上，然后这股票只要一上市，物以稀为贵，已经对吧？它天然的就控股了，就控盘，然后它就拉得越高越好，然后再开始慢慢的抛，对吧？等到散户去追的时候，它已经涨了3倍了，然后这样你喜欢对吧？它给你卖一点，你再喜欢再给你卖一点，玩的就是中石油那个路子，中石油套了多少人呢？套到现在什么时候解套不知道啊，那走法是一模一样啊。为什么会出现这个现状呢？这很简单啊，就是把融券做空啊给它取消了，这也是专家的建议，对吧？专家一边建议啊，主管部门啊不能融券做空，好，你不能融券做空，现在好了，这种爆炒新股，实际上害的还是小散户，因为最终还是小散户接盘，对吧？一套你几十年，你等着吧。如果是可以融券做空，对吧？你那个新股涨3倍，怎么可能呢？同样的股票到港股去发行，为什么你看最近在港股上市的几个新股，统统的都破了发行价，为什么？对吧？你不敢高估它，人家可以融券做空的。所以说啊，在咱们这个市场，它就是个畸形市场，很多这些机构啊，它省去了坐庄慢慢吸筹的这个过程。一个游资啊或者机构要想坐庄一只股票很难的。它慢慢的要吸筹，对吧？要吸足筹码，还不能让人知道，得偷偷的吸，慢慢吸。然后你超过5%、几%还得公告，非常复杂，运作的成本呢，交易成本也很高。但是这个新股这么操作的话，那很多机构就天然的啊
他就坐庄了，他就省出了收集筹码、操控股票的这么一个过程。因为这个大一点的机构都是小机构啊，当天就能跑；大的机构啊，你看你股份多少，有的是禁售是6个月，对吧？大股东是禁售3年，36个月以后他才解禁。但是很多小股东啊，小的机构有的是6个月，半年以后他就解禁，所以他就利用你没有做空机制，把股价打得非常高，一下涨3倍，完了之后让它慢慢跌吧，然后再讲讲故事，它又涨上去了。等到6个月一过，这很多机构就可以抛了，赚的是盆满钵满的，最后套住了这些小散户。我可以肯定的说，全世界没有一个市场像我们这样，什么新股一上市就涨3倍。万德数据显示，今年以来沪深北3大交易所合计受理了244家企业的 IPO 申请，其中80%就是180家啊，都是在618新政后受理的项目。截至12月29日啊，一共是111家。创业板如科创板合计上市50家，合计募资600亿元。大家记得这个摩尔县城募集了70多亿啊，将近80亿，立马拿去存银行来了个定期。你说你这么企业急着上市干什么呢？你跟股民要钱就是存银行吃利息是吗？我上一次做节目还说了，这摩尔县城还是算负责任的啊，因为他存定期这种理财，有的公司啊，他把募集了资金啊，他还去理财，他不是存定期，结果啊鸡飞蛋打，把散户交给他的钱，从散户那募集的钱，他反手去理财，他盯着人家的点收益，人家盯着他的本金，这个也不是咱们捏造的啊。凤凰网财经报道啊，说上市公司买私募巨亏超80%，上市公司已报警。是哪家呢？上市公司使用闲置资金购买私募基金产品，9个月基金净值竟跌至 0.1846， 亏损金额达4692万元。12月26日晚间，盛源环保发布公告称，已向公安机关报警。12月26日，盛源环保发布公告称，公司全资子公司厦门金陵基建有限公司于2025年3月认购私募基金产品，认购本金6000万元，就是今年3月认购的6000万买理财。截至12月25日，基金最新单位净值 0.1846， 累计净值增长率为负的 81.5%， 亏损金额4692万元，也就是将近4700万。那再去掉手续费，将近小5000万没了，投6000万，亏掉5000万，超过公司最近一个会计年度经审计净利润的 10%。 盛源环保表示，公司已向基金管理人提交了基金赎回申请，并于今日基金产品开放日正式启动赎回流程。公司已采取相关措施挽回损失，但本次投资可能存在部分投资本金无法收回的风险。公司已向自然人温廷涛追回投资本金200万元，并向公安机关报警，并已被受理。同时向中国证监会、深圳监管局举报，并收到材料接收证明。你说这个上市公司很有意思啊，那你报警是报什么警呢？人家是私募基金，你报警是他诈骗还是怎么着？携款潜逃了吗？你还不是可以赎回吗？虽然只剩点渣渣，那渣渣还是可以赎回的，可以赎回1000万，愿赌服输啊！你说像这样的上市公司还有多少？也就是咱们的上市公司都是这种公司，你怎么能放心说把钱投在他们这儿？要么是你看存银行、存定期还算对你负责任的啊，人家买这种私募产品直接赔掉80%，这腰斩的不止啊，脚踝斩。你看啊。那个美西方的资本市场，上市公司一有钱，他干什么？没有人去理财，什么存银行。上市公司一有钱，人家就回购自己的股票注销，一回购股票一注销，那股价就涨了。胡适好像从来没有人这么干啊。胡适，你看上市公司一赚钱，就把这钱他去理财，或者你看他有的从股民的募集的钱，他也去理财，对吧？你有本事赚的钱啊，利润涨了好多，你不愿意分红，那你理财也说得过去，对吧？还有跟股民募集的钱，他也拿去理财。那个摩尔县城就这么干。你说为什么胡适的上市公司他有大量的现金，他不愿意去回购自己的股票注销呢？这样促进股价上涨。其实很简单啊，就是因为胡适的大股东啊盯上这笔钱，他要想方设法去占用这个钱，把这个大量的资金拿去回购股票注销，这个在他们看来那就是可惜了。大量的资金在那归我支配，对吧？归大股东支配，这什么感觉啊？有一些理财安排，我高度怀疑它是利益输送，合理合法的把这钱赔掉了，那就相当于洗钱，对吧？在这儿上市公司赔了4000万、5000万，那边有人通过这个就洗出去4000万。
这个保不齐啊，实际上说来说去啊，就是我们的制度建设还早着呢。资本市场沦为实际控制人、大股东圈钱游戏的一个场所，割韭菜的一个场所，就是为他们设计的。要么你解释一下，什么东西啊，你买了才9个月，6000万就赔掉5000万，那是什么私募产品啊？玩期货的，这个私募很有可能对吧？拿着钱去高位接盘人家那些庄股套现去了，这个很有可能啊，对吧？实际上这里面都是灰色地带，都是利益输送，但是监管是无能为力，所以这个上市公司他跑去报警，那警察能怎么办？我们再看一个奇葩上市公司啊，这是每日经济新闻报道，我们这个听惯了啊，这个什么董事长、实际控制人或者董秘，对吧？内幕交易，然后被抓住罚款，很少听到说一个单位，对吧？一个上市公司单位犯罪，什么意思啊？这我理解的就是系统性的，对吧？这整个公司上上下下，从董事长到这个最基层的开叉车的都涉嫌犯罪。这是哪家公司呢？每日经济新闻报道啊，这叫赣锋锂业，说涉嫌内幕交易罪单位犯罪，赣锋锂业被起诉。12月29日晚间，1000亿锂矿龙头赣锋锂业被披露收到宜春市公安局移送起诉告知书，因涉嫌内幕交易罪单位犯罪，案件已移送检察机关审查起诉。这起5年前内幕交易案不仅让赣锋锂业面临司法层面的追责，更对其子公司分拆上市计划带来重大影响。这个赣锋锂业当年到底是犯了什么罪呢？单位犯罪啊！该公司涉嫌内幕交易犯罪，是因为在2020年筹划收购江特电机期间，利用该公司证券账户买卖后者股票。案件虽然已经过去5年，但对赣锋锂业的影响至今仍然余波未平。3年前，包括该公司自身在内，赣锋锂业曾经引入多家投资者，对控股子公司江西赣锋锂电科技股份有限公司进行增资。5年前，就是2020年4月，连续亏损2年的江特电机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也就是再亏损1年，就是3年亏损就退市了，叫江特机电了，面临退市风险。为化解危机，江特电机制定了引进战略投资者等在内的化解风险方案，也就是保壳方案。从当年6月18号开始，这个时候赣锋锂业的董事长、时任总裁李良斌、时任董秘欧阳明等人与江特电机经过2个多月的接洽会谈，于同年8月12日签订协议，约定由赣锋锂业全额认购江特电机定增的股份，并成为后者控股股东。李良斌则成为实际控制人，也就是那个时候赣锋锂业通过认购这个江特电机增发的股票，这样一下就变成江特电机的大股东，那就相当于就是赣锋锂业收购了江特电机。这样的话呢，再把资产或者什么能盈利的，对吧？优质资产再注入一块到江特电机，那江特电机它就不赔钱了，不赔钱那不就是保壳成功吗？保壳成功的江特电机的股价就要暴涨，大家明白什么意思吧？然后第二天这个江特电机就披露了非公开发行股票的计划，并停牌。但是1周以后因为这个江特电机和赣锋锂业他们涉及的是同业竞争，这个双方没有谈拢，所以这个定增计划就失败了。那监管认定江特电机筹划定增可能导致控股股东以及实际控制人变更，正式披露前属于内幕信息。那么从2020年6月9号到8月13号这个2个月时间这都叫内幕信息敏感期。那这个赣锋锂业的董事长李良斌、董秘欧阳明，还有江特电机董监高都属于内幕信息知情人。显然这你看你是赣锋锂业的董事长还有董秘，你们在跟人家谈要收购人家，你当然是内幕知情人。所以这个监管调查发现在此期间，在李良斌决策安排，欧阳明具体负责，证券部员工具体操作下，该公司于6月22日向赣锋锂业证券账户转入资金3000万元，在23日至7月2日共计买入江特电机1567.77万股，并在随后的7月8日至9日全部卖出，获利110万元。赣锋锂业上述行为最终败露，并以受罚收场。2022年1月，
监管对该公司立案调查。去年7月，江西证监局作出行政处罚，没收该公司违法所得110万元，并处罚款331万元，对李良斌、欧阳明警告，并处罚款60万、20万。而此番被移送到检察机关，表明对赣锋锂业上述内幕交易的追责已从行政处罚上升到司法层面，也就是不光是行政处罚了事、罚款了事，这是刑责。这叫单位犯罪啊！这就是咱们的上市公司。你看，又一家上市公司啊，被证监会立案调查。这个叫新 ST 熊猫600599公告称啊，公司于2025年12月29日收到中国证监会下发的立案告知书，因涉嫌信息披露违法违规，中国证监会决定对公司立案。目前，公司生产经营正常，将积极配合调查并履行信息披露义务。这个根本就抓不完啊！你看，天天抓呀，又一个立案调查。ST 熊猫估计十有八九是要退市啊，根本抓不完。12月26日晚，多家公司公布处罚信息，其中新 ST 长药因连续3年财务造假，可能被实施重大违法，强制退市。海南华铁就是那个跟杭州某公司签什么算力大单40亿的那家叫海南华铁啊，巨额算力订单消失，处罚结果出炉，因订单协议信批不完整、进展信息披露滞后等问题，公司被罚800万元。你看看啊，他公布一个40亿的电力这个算力大单，后面突然说这个单子作废了，哎，就罚他800万，你这不是奖励吗？这不就是叫罚酒三杯吗？这么一个信息，这公司操纵的人这里面要赚多少钱呢？对吧？拉了几个涨停啊！这个我觉得啊，如果在万恶的美的啊那个资本市场，那这个一定是被罚的倾家荡产。你看这里就罚800万，你这不是鼓励他吗？下次他接着干，下次公布一个100亿的大单，这个不叫惩罚啊，这叫纵容。那这就是为什么这个胡适这个乱象，你看看这个新的村长一上任，对吧？要严监管，要这样那样，但是你看现在根本就抓不完，它根本原因就在这儿，违法成本太低啊，不违法都不好意思啊。我们再看啊，这个影视圈呢，大佬被限制高消费，上市公司华谊兄弟的王中军、王中磊兄弟俩啊被限制高消费。近日，华谊兄弟传媒股份有限公司及华谊兄弟电影有限公司新增一则被执行人信息，执行标的金额7400万元，两公司及其法定代表人王中磊、王中军均被限制高消费。自2018年起，华谊兄弟陷入持续亏损中。2025年前3季度，华谊兄弟净利润亏损上亿元。同时，华谊兄弟股权持续动荡，王氏兄弟持股比例已降至 13.8%， 若剔除待拍卖股份，二人合计持股比例将降至 8.26%。重要股东阿里、创投及其一致行动人马云呢，也于近日将持股比例降至 5% 以下。这个华谊兄弟咱们以前说过了啊，华谊兄弟呢，这是咱们这个影视界的那是大佬，这兄弟俩对吧？为了7400万啊，已经被限高了。我记得他们这什么在香港佳士得是吧？反正随便拍幅画的多少钱呢？都上亿的。那些古董、那些文玩、那些古画、艺术品，你随便拿一个出来顶账，眼见他起高楼，眼见他楼塌了。这兄弟俩一限高啊，恐怕想走也难了。往哪儿走呢？就我的感觉啊，是这兄弟俩好像是就是别人牵牛，他拔橛子，就是这种人。但是主观上是不是我不知道，但客观上就是这样。你看啊，你把好多老艺术家对吧，影视明星，哎，赚得盆满钵满，送到国外去了，自己在这儿留下了，对吧？一堆债，手下留着守这个一个烂摊子，对吧？想当年这个华谊兄弟那收购什么明星导演的那个公司啊，都是10亿几个亿起啊，签个对赌协议，对吧？把一个空壳公司啊，对吧？什么在浙江横店注册的一个空壳公司，或者在什么霍尔果斯是吧？那儿注册的什么影视工作室，一收购啊，就要花10个亿、8个亿、20个亿，然后再签个对赌协议。被收购的公司那老板那就是导演或者明星，赚的是盆满钵满，套现离场走了。现在这俩兄弟变成限高，这怎么说呢？这叫仗义还叫什么？反正受苦的是韭菜嘛，受苦的是金融消费者，对吧？是那些散户想发财的散户，人家真正发财的人已经走了，对吧？留下这些散户叫穷鬼杀恶鬼，杀红了眼了，对吧？要不然那些明星啊，你靠他自己片酬，对吧？动不动就能赚几个亿，对吧？上海的豪宅2个亿就像买菜一样的，你靠他片酬他怎么赚那么多钱？很难的，都是靠在资本市场
全靠散户帮衬啊，这就是我们胡适的底色。最后我们再看一下啊，这个胡锡进老师啊，他对我们的目前这个经济形势啊，他也做了一个评论，也就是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昨天还是前天咱们做了个节目嘛，就是那个孙立平教授说的，就是老百姓觉得经济低迷是对的，就是经济低迷老百姓的感受是对的，对吧？虽然说咱们外贸顺差1万亿，对吧？这 GDP 5%，又是各种稳中向好，但是老百姓他就感觉就是不好，什么原因呢？好，你看啊，胡锡进老师也有评论，他说2025年我们国家一系列成就非常骄人，这先是表扬啊，一顿吹之后，后面说，但是另一方面，不少老百姓的体感不好也是真的，许多人的财产2025年缩水了，不少人收入下降，工作难找，这是怎么回事？老胡尝试做些分析啊，他分析一共是3个原因啊。他第一个啊，房市还没有走完调整的路，2025年继续下滑，这导致很多中产阶层家庭的资产进一步缩水 ，GDP 继续往上走，但很多人觉得没过去有钱了，而且房产变现能力差了，对投资和大宗消费都有消极影响。这个胡进说的还比较客观啊。这第一个是因为楼市在低迷，第二个呢，他说高科技企业蓬勃发展，构筑了中国更大实力和更强竞争力，但是他们拉动的就业并不多，跟房地产等传统行业在这方面没法比。老胡对比了2家企业，一家是高科技公司，另一家是大型餐饮公司，前者销售额是后者的10好几倍，但2家员工数量都是1万几千人。高科技企业的社会价值在于他们是火车头，能够产生广泛的拉动和扩充面，带动各种投资和消费，最终形成全社会普惠。但很显然，这需要很多的时间积累发酵，社会需要创造更多这样的动力传感器。他这个说的就慢慢的有点这个偏离事实了啊。这个高科技企业确实汇集的人少，这个传统行业这个人多，解决就业更多，这是对的。然后所以说高科技你发展的好，那只是少部分人会受益。但是胡锡进他认为啊，高科技企业他就会往下传导，实际上这是错误的。少数赚了钱的人，他有可能移民了，对吧？他这钱呢变成美金赚走了，跟这有什么关系呢？然后第3个说，中国外贸顺差很大，今年破了1万亿美元，创下历史记录，但是外贸企业彼此卷得很厉害，钱赚得很少，有的根本不赚钱，就挣国家出口退税那点钱。老胡调研了一些小型出口企业，他们真的好不容易看到一篇文章，问1万亿美元的顺差去了哪里，其实他们相当一部分自行消耗掉了。我觉得他这个说的是对的，也就是胡锡进老师分析的原因啊，其实基本上都是比较靠谱，但是深层次的原因他不敢说，或者是他装作不知道，或者他或许真的不知道，不这么认为，对吧？就深层次原因就是这些，你的优势啊，你本来能赚这么多钱，但是被你浪费掉了，对吧？本来是通过你2次分配能惠及更多的普通人，但是你2次分配没有分配好，反而浪费掉了，只让少数人越来越穷越富，对吧？财富急速的向少数人集中，向婆罗门，向这个权贵集中，对吧？那个咱们顺差看上去很大，1万亿美元，但是真正1万亿美元汇集的那个受益的人非常少，对吧？你比如说啊，做低端出口的，你该加班还是加班，你1个月没多拿多少钱，老板可能稍微多赚一点，但是老板也是赚那个出口退税的钱。这低端的东西竞争压力大嘛，对吧？你出口的越多，实际上你价格便宜，卷的那个机电，对吧？电子产品、机电那些，那个利润要高一点，那个是科技，但是那个赚钱的就是少数了，对吧？无论是生产制造，工人也少，那巨头也少，所以这个赚的钱都是也是向少数人集中。那胡锡进老师认为，这少数人赚了钱，他就会带动其他人赚钱，这个事实证明他是做不到的，对吧？这些人他跑了，马云、马化腾，对吧？张一鸣这些人赚钱了，他在国内投资吗？他想办法去日本买房、新加坡买房、西班牙买房，对吧？你是再次跑到香港买房，是不是这个逻辑啊？胡锡进老师说的这个，反正大体还是对的吧？但是他后面话锋一转啊，总之未来会更好，所以大家一定要相信啊，有信心啊，对吧？这些困难，这个也就是有关部门都知道了啊，这都在慢慢解决，然后是最后说中国一定会继续前进，并在前进的路上不断解决出现的各种问题，对吧？这个月退休金啊领的就心安理得了，这个胡锡进老师啊画上了一个句号，对吧？退休金3万到手，发挥了余热余光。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